滔滔江水连绵不绝哇，真的是春天来了，看着水我哗哗流啊。这两天我们这儿的天气格外的好啊，阳光明媚，山上的雪都化下来了。今年冬天雪特别大，才导致我们现在这个桃花水一下来，把整个屯子挨着山根近的这一片都给淹了。我们周边有一些小屯子，里面的羊全都泡在水里面了，连夜大家都在人力物力全上河里捞羊。谁也没想到大平原一下成了大海洋，不用去三亚了，这回来呼伦贝尔一样看海。这是前面是桥，这水位下来了，今天还这样呢，根本都过不去。这轿子还能是不是吧？昨天轿子根本都不敢过来。看，这都是昨天泡起来的，这是昨天更多吧？不是，昨天这路面上全都是水，那屋里的东西不都泡起来了？全泡起来了，就防洪沙袋都准备上了。看今天这趟三河之行多好，还有人请客吃饭，我明姨还能看见大海，老有食欲了。我可不喝，担心今天掉不下去。一开始说不喝，三个人减肥呢。我是不喝的，菜一上来没搂住。我这玩意儿不灵不灵，你都招人嫌。我这平时喝酒是有原因的，都是跟他们学的，教坏了一代又一代。老爷子嘞，看我们的特色大烧麦，牛肉大葱。是猪，来一个。哎呀，喝了两碗汤，人家说不能喝汤，喝不饱吧？那你还一个就叫秤呢？羡慕吗？你哪掉了一斤八两？掉了一斤八两，我们自己都包不出来，皮儿不会做。饭店的那个馄饨，包着饭店。刚才还是一个坑呢，这一会儿已经漾过来了，马上又要涨过来了。头一次遇到这种情况，中途吃饭被撵走，你居然因为是发大水了，怕被泡起来。都是从前面那个桥流下来的，水位线太低，马上就要过来了，流出来了。这旁边离着近的，可惨了。赶快催催我妈，他们还萧条的吃着饭呢，马上就要被泡起来了。看看，煤都给淹了，一点点往上涨呢，哗哗流啊那边。快点吧啊，已经要马上来了，马上咱就给你们到游泳圈了。这都是一会儿水怕水进来，开始搬沙发了。马上了吗？这也太快了，两三分钟就到这儿了。啊，冰碴堵住了，流不出去了。钩机在那。挖堵住的冰块，让它更流通一些。看这汪洋的大马路，哗哗流啊！快，山坡上化下来的水，今天已经零上十多度了，化出喷泉来了都。流到下面的桥上，就是这块的水才把前面那个桥堵住了。到处都在救援呢，草盆也用上了。